友，家里很无聊，每天想和别人一起玩。二，储存空间不足，没办法下载新游戏。三，写功课很无聊。四，功课太难写不完。五，霸凌的影响。最后我们决定的议题是霸凌的影响。请周阿平来介绍为什么会有霸凌。为什么会有霸凌？因为较为激进、冲动的个人性格、神经生理方面的疾病，或者在人际与社交活动上是属于被鼓励的一群，个性比较内向，那时候敏感性，但是你发展的比较迟缓或弱小，都是引发霸凌行为的可能个人原因。网络霸凌是指透过电脑或电子通讯软体，如社群网站、部落格、手机简讯、电子邮件等方式传播不实的信息，对特定人进行骚扰、攻击等行为。网络霸凌因为线上平台的匿名及快速传播等特性，使霸凌者可以向常进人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诋毁与侮辱他人，让被霸凌者名誉、人格受到伤害。接下来我们看一段影片。